今天吃辣椒。这花漂亮吗，家人们？这次我妹妹相亲啦，相亲啦！希望这次相亲成功啊！同学点一点，都祝福一下吧，谢谢，谢谢你们。少吃点辣椒吧，等有人看着你说对象了，你还吃？我妹说了啊，好不容易相一次亲，然后她说呀，一直挤着让你们看看啊，祝福一下啊，希望这次成功。我让你少，我让她少吃点辣椒，她非要吃那么多，这相了几次都失败了，你不知道啥情况吗？啊，还吃都被人家辣跑了。哎呀，这人跟谁想的有点强，没毒吧？你是老三的老乡，是。嗯，不管。酱油。you